来吧，让我们掌声有请新的范志毅小齐。哎，过年好，过年好，过年好啊！谢谢啊，谢谢主持人赵老刚啊。这期嘉宾，你看阵容很像过年时候要见的亲戚，就是平时啊你想不起来，但是你想省点钱办事儿，你还得找他们。哎呀，比如说我尊敬的何洁，很久没听到您的名字了啊，我妈还给你投过票呢。是真的，是真的。上次听到他的名字还是很久之前，我妈跟我说买的洗衣液和洁面乳。什么？哎呀，谢谢啊。苏醒，最不像 rapper 的 rapper， 他还学得像别的 rapper 一样，演唱会为自己的家乡放狠话，但别的 rapper 都是说。家乡黑怕才是最 real 的黑怕，到他这儿西安胡辣汤才是真胡辣汤。不是你为胡辣汤争取啥呀？共情了，因为你们都糊了。太爱说话了，家境太好了，配得感太强，就每年都要发微博说：“哎呀，今年春晚彩排仍然没有通知到我。”我只能跟全国人民保留我的才艺了，哥哥，求求你别再保留才艺了，销毁吧。你的才艺大家都知道，夜空中最破的星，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马年就得学马叫呗啊！我真的是就受不了，我感觉那个歌《逃跑计划》听了都得计划逃跑。什么歌啊那是？哎呀，但有跑得更远的今天啊，阎鹤祥，著名的双溪艺人，相声演员，摩托车手，很尊师重道。真的，他师傅郭德纲曾经说过，说每个相声演员都可以讲脱口秀，但脱口秀演员讲不了相声。他给实践了，他讲了脱口秀，真就讲不了相声了。知道吗？都逼着出书了，书名叫《把摩托车一扔，跳进那绿海》。我这一听，这是书名吗？我以为笔录呢。我当时在偷摩托车，警察来了，我摩托车一扔就跳进那绿海。不是谁都能出书吗？这么说，郭麒麟也出本书，把阎鹤祥一扔，走向那未来。哎呀，我以为他已经够不会起书名了，直到我知道俞灏明出过一本书，叫做《我是大明星》。哎呀，还是科幻题材啊！真的有，真的有，你们到后期可以查到，知道吗？这本书还是跟王栎鑫一起出的。你知道副标题叫什么吗？叫《明王子与小胡胡》。你有年代感吗？明王子与小胡胡，我这明王子是谁呀？朱棣呀。真的，但我挺感谢俞灏明的，因为他拍的《一起来看流星雨》治愈了在中专时的我，让我知道原来贵族大学的端木磊脑子也不好使啊。天天说胡话，那个名场面都给我气笑了，你知道，在天台上，端木磊跟楚雨荨说：“喂，可不可以不要在这里听 MP3？”
楚雨荨在那啊，我音量也不大呀。说你吵到我的眼睛了，吵到你的眼睛，怎么不戳瞎你的嘴巴呢？这不是纯找茬吗？哎，楚雨荨一点不生气，还在那啊，对不起，我一定是打扰到你了，一定是打扰，这么有把握？不，姑娘不用急的，姑娘你不是打扰到他，你应该打他。真的，他还装呢，说我对不起，我只是有些音乐洁癖。我觉得用非5.1杜比声道的设备听音乐，都是在往耳朵里倒垃圾。音乐洁癖，什么人会有音乐洁癖呀？你听过什么脏东西？现在这么害怕呀？苏醒的歌啊！哎，真的受不了啊！然后我当时把那个剧看完，我就感觉我的同学啊，个个都很聪明，会说人话。我就盯着他们，就算有人问我说：“小眼睛，你瞅啥呢？”说他能分得清小眼睛跟小嘴巴。我真的觉得爱丽斯顿商学院不如阜新市第2职业中专。刚才说到小眼睛，不得不提檀香文了。哎呀，我的兄弟俩今年又上春晚了，做兄弟真为你高兴啊！啊，真嫉妒，他俩都火到檀香文可以单飞出专辑了。但朋友们放心，没飞起来啊！真的，他想单飞出专辑，他想上春晚。今天范志毅要没来，来的话就会说他们没有那个能力，知道吧？最新出的主打歌叫《至暗》 ，QQ 音乐点赞261个，我听了一遍还是261个，多了一个不喜欢。这么狠吗？真火！而且他俩就今天春晚上买菜那个节目了吗？真的，我真的要爆料他俩从来不买菜，天天点外卖。我写初稿的时候，我想写白菜8块钱一斤，这是过日子人吗？不，春晚缺这种题材，你找我呀！我真买菜，我知道白菜8毛5，韭菜2块0毛3，芹菜3块2毛2。就这嘴皮子都能说相声。蒸羊羔、烧鹿野、烧花鸭、烧雏鸡、烧子鹅，故意没说蒸熊掌，因为蒸熊掌犯法。我这意识，我不上春晚谁上春晚呢？啊！哎呀，真是的，这尤其你看人家0713，陈楚生把苏醒都带上春晚，你俩明年带我一个呗？什么我有用？因为我看你俩差评了，主要是东北人在说听不懂。你缺的不就是我这个东北翻译吗？真的，咱们仨搞一个群口白话，多好！我就给你们翻译，是吧？你比如说演你们买菜那个多好啊！他说：“哎，可以讲价吗？不可以。”东北话就是我都给你得了呗。啊，有没有鲍鱼？你看我像鲍鱼不？虽然今天只有我跟高寒没有上过任何春晚，但是我俩有他们都没有的东西，潜力。不管是千里马还是潜力马，一直跑的就是好马。祝各位马年大吉！我是小齐，啊，拜拜拜拜。有请每年在德云社工作20分钟的阎鹤祥。谢谢大家，我是阎鹤祥，特别开心啊！
主咖还拿我当他的朋友，很惭愧，因为去年参加了对面的节目，两军交战不斩来使啊，没办法，一个没有搭档的人嘛，可不就是到处趴活嘛。这些年各种喜剧综艺都能看见我，我都成了喜剧舔狗了，这点就不如张老师，坚守在这儿，忠犬少刚。好话，好话，好话。作为资深留守明星的代表，我觉得这个场子我是非来不可。我觉得在场4位嘉宾也真是好脾气，明知道自个儿不是第一选择，还得谢谢你想起我。主题里还说什么虽然边缘，但是常青，你就直接说我们是绿叶不就完了吗？绿叶你就红不了，而且也不能黄，4季常青，随叫随到，所以我们在一起就是亚热带常绿阔叶林。有活啊，不好。哎，提起林子我就烦。这是想起我吗？这是想气我。我现在真的啊，每年到封箱的时候，我师傅才能想起我来。你那是想你儿子了。我现在回单位，为了想说相声，我得天天勾搭我师傅想儿子。我没事就带着橘子去看我师傅，而且搀着我师傅翻铁道，给我师傅锻炼的身体特别好，生了一2胎。我说那我不管，以后郭汾阳要长大了，捧哏还得是我。子承父业等不了了，我先来一个胸中地级。他们老说我啊，说我是进攻型捧哏，其实我多温和呀，我那顶多叫砸挂。我不像苏醒，他是啥都砸，砸完电视砸何洁，前些天连胡辣汤都砸上了，那真是你老家的正宗啊，喝完都给你晕碳了，胡言乱语啊。你们可以上苏醒的微博去看看，那真是梦到哪句说哪句。苏醒啊，你可醒醒吧。对了，赖我，你永远叫不醒一个苏醒的人啊。他跟何洁这2个活宝更厉害，是一个没头脑，一个不高兴。就是每次啊，苏醒这暴脾气，还老特想帮何洁这个傻大姐平事儿，而且那个事儿是越闹越大。苏醒真是一个能办大事儿的人。哎，俞灏明，这得说一说了。好，本来比在座的都火，看不上再就业男团，咱也难怪嘛，人家是正经的07级应届爱豆，当年是一线爱豆，昙花一现爱豆，跟流星雨似的，唰就过去了。但人家俞灏明现在真的是正经的好演员了。但是上那个0713综艺的时候啊，他评价别人都是综艺咖，说自个儿是演员。我听这话我气就不打一处来。你知道多少人在这儿当综艺咖是因为搭档跑去当演员吗？这当演员有什么好啊？啊，就因为自个儿帅就忘了本了，就忘老本行了，就忘了老专业了，就忘了德云男团，不是就忘了快乐男生了吗？对不起啊，我有点激动。徐浩伦和谭湘文，就你俩有搭档，就你俩闷得密，对，就你俩天下第一好，就你俩组团上春晚，哟哟哟！谁还没上过春晚啊？我今年还上了4秒钟呢。哎，但是风水轮流转，我今年当的是群演，所以在后台跟蔡明老师打招呼，人都不理我。后来一看，是因为忘充电了。
韩湘文，你看着点徐浩伦吧。我看太小了。以我的经验啊，一对搭档，矮的帅的那个早晚先出事。韩湘文，你多留点神吧。这男人啊，有钱就变坏。你问他，他还不承认。他呀，可会装傻了。大家看得出来啊，确实有一点情绪。因为这2年呢，作为一个被迫独立的男性，我不得不做了很多新尝试。喜剧演员、作家、摩的师傅，最重要的一个改变是，我当爸爸了。当爸爸这事儿特别重要，因为这是我今年的一个新身份。我是结婚以后才生的啊，这没敢告诉苏姐啊。关于我结婚这事儿，好多网友的话我也理解不了，说阎鹤祥一个骑摩托车环游世界的人，怎么能结婚生孩子呢？我骑摩托车也没骑个不孕不育呀。居然还有人威胁我说他敢结婚我就脱粉，就长成我这样也有现役爱豆的待遇。我有时候我就不理解饭圈，就是喜欢一个人就不让他结婚，不让他生孩子，跟养一个宠物一样。这我真怕喜欢我的人过2年带我去做绝育。确实这个时代对我们这些上了年纪的人啊，确实不太友好。我特别想努力赶上年轻人的步伐，但有些网络新名词我真是学不过来，尤其是那种4个字那种字母的缩写。他们现在管小齐这种叫 ADHD， 管张老师的行头叫 OOTD， 说我的 MBTI 是 INTP， 弄得我都有点 PTSD 了。我 YYDS 还没搞清楚呢，心理伟岸呢，我不得劲儿。而且刷短视频我也刷不明白，什么夯爆了又拉完了，不是什么拉完了，俞灏明的小提琴啊。要是我的团队让我，你得拍这些小视频呐，你得跳抖舞，我真的是学不来。我把说学逗唱的功夫全都使上了，我都学杂了。baby， 我们的感情就像哈基米猫安白绿豆，苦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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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起呐喊要爆了！我跟我闺女说2句话啊，就是女儿，这个真是爸爸有了你以后接的第一个活儿。如果你长大以后看到这段表演，一定要知道爸爸真的是尽力了。焦虑的事儿真是没完没了，但是很奇妙，真有了家庭有了孩子呢，我一下就没有什么焦虑了，因为我终于不再孤独了。我之前一直觉得自个儿是一个特别孤独的人，其实我从小特别喜欢毛绒玩具，但是我不好意思买。每回去迪士尼跟我媳妇儿玩的时候，一旦分开了，我就觉得我特别像一个走散的孤寡老人。但是有了孩子以后就不一样了，每回再买这些毛绒玩具的时候，我会就跟他说，我说给我孩子买的。我把我买的所有这些玩偶毛绒玩具都绑在我那个环游世界的摩托车上，我那个车其实就是一个迪士尼巡游的花车。我在全世界所有地方一旦看到那种孤独的小孩，我都会送一个毛绒玩具给他，因为我觉得那个就是我自己。直到有一天我闯荡喜剧圈的时候，我发现了一个在角落里的孤独的小男孩在看着我，这个怪小孩叫张兴超。我说兴超啊，你真应该跟我一样多出去转转。他听进去了，真出去转转，把我的摩托车买了。但摩托车交给他我特别放心，因为哥们儿有忙就得帮，你就说帮。
帮帮不帮帮。这一年我突然明白了一个道理，就是焦虑啊，确实是焦虑不完的。我录了很多节目，也去了很多的地方，我发现其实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确实林子大了，我也不小了，应该走一条真正属于自个儿的路了。之前我谋旅的时候，其实是想寻找自己人生路的尽头，我想看看我的绝路究竟在哪儿。当我骑摩托车纵贯美洲，走到乌斯怀亚世界尽头的时候，当我把脚踏进太平洋的海水里的时候，我觉得人生的尽头也不过如此。但那时候我知道，只要我一回头，就是新的征程。所以我希望在座的被落下的焦虑的人们，都开着我的烂摩托去世界各地转一转。可惜我是去不了了，可惜我把车卖了。谢谢大家，我是阎鹤祥。让我们有请对口吐槽兄弟徐浩伦、谭湘文。对口吐槽。大家好，我是徐浩伦。大家好，我是谭湘文。在这里祝大家马年大吉啊，大年初九，然后幸福长久，谢谢。麻辣成功，不用，不用办了，不用办了啊！我们这个节目播出来3月14号了啊，已经播完了啊，那就是大年初26，算得好快了你啊！哦，我的意思，你知道这个大年初26代表什么吗？什么嘞？就代表我们离上一次上春晚已经过去25天了。没有人问你啊，没有人问你。我是想表达一下这种喜悦嘛。啊，喜欢了，喜欢过年啊，对，顺便上个春晚。谢谢大家，给大家拜年了。是从北京回来，那个味道有点重嘞，我是觉得啊，就是喜欢过年嘛，喜欢过年，放假，我们喜欢这种朋友聚在一起的这种感觉啊，喜欢放松啊，对，聚会的感觉，玩游戏啦。我平时也玩游戏，你玩什么游戏嘞？你玩过那种猜字游戏没有？猜字哦，你的意思是你想玩猜字游戏？对，如果没有猜错，我后面有个屏幕已经下来了，早就降下来了，好，早就降下来了。你想玩这个游戏？对，那我们就可以试一次。我来描述，你来猜，可以，好吧，好啊，我们试一下第一题。好，第一题，好，这个简单啊。在夜深人静的时候，想起他。好听了。想起谁？他是我是没有指向性这个没有指向性对，这是歌哦，歌叫什么没？你一定要幸福，谢谢，没有祝福你的意思。不是马年祝福，不是我单纯祝福你，不是祝福啊，对，好，我给你一个提示，好吧？提示，05年超级女声，我知道那个李宇春，不是，没那么火，周笔畅，没有那么火，张靓颖，没有那么火，那干嘛要来呢？这好，这太好。就不来，就没有节目上了。他那个，要不你再我给你提示啊，他的粉丝叫盒饭，我还小炒肉呢，我还点什么外卖来了？你在这里不喜欢点外卖，不喜欢点外卖，想自己做菜。我跟你说，买菜很难的。不信你找我买次菜，随便看，随便看。四花。哎。你进了那个就出不来了，是吧？你是那是荣耀嘛，毕竟是。我再提醒一下，我再提醒一下，最后的提醒了啊！你要说的稍微露骨一点，可以。05年的超级女声在台上表演2个字，姓何，何炅，不是何炅，他会来。哎呀，过，杨过，别猜了，我都过了，过了下一个，这个是三个字，哎呀，咦，这是，张三，对，这学了一啥？准，可以，好，我们下一个，没办法，生理性的厌恶藏不住，知道吧？
再一个啊，这个跟张老师一样，也当过主持人。俞灏明，不，他是一个对，他是一帮人嘛。哦那个算纯捧哏，知道吧？对。哦好，他是正儿八经主持人，当过主持人，而且当过说唱歌手。哦，我知道，我的那个出过说唱专辑。对，我的这个对，但是他的歌完全没有人听。我知道，上过节目，我知道，哈哈草，什么哈哈草？是我还蛮喜欢哈哈曹的嘞。哈哈草的歌至少我们听啊，对不对？那个他有什么代表作没？一个歌手没有代表作的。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苏醒。对，很棒，这个知道。好，这一题啊，好，这个是苏醒所在的团体。我知道，我在那个梅西粉丝后援有。不对，完全不对啊！不是梅西，他喜欢梅西的。我知道那个西安胡辣汤后援会。不对，不跟他喜欢的没有关系。他不喜欢的那就是电视机黑粉俱乐部。也不是他讨厌的，知道吧？他是砸电视的。他不是看见电视就砸啊！好了我这么跟你说啊，他有活没活？他没活，他没活啊！他找了一帮没活的人一起干活，有点像灵活就业的感觉。对，他们那个男团叫再就业男团。我知道，我好像想起来没有？那个你打过车没有？打过车，你报过尾号没有？我00713。对了，下一个。这个很简单啊，这个很简单啊。郭麒麟的搭档，那个宋轶演过那个赘婿，不是，男的男的就是张若昀演过那个《庆余年》，不是，老一点，我知道，成龙演过《龙马精神》的，不是，我知道，马谁踩马了啊？马都出来了，我告诉你啊，他喜欢骑摩托车，马喜欢骑摩托车，他喜欢骑摩托车，哎呀，他的兴趣爱好骑摩托车，知道吧？都是他的那个小名叫做壮，上门回收旧手机那个壮，不是那个，我怎么跟你讲呢？他是捧哏，然后呢？他是正儿八经的嘞以前说相声的。我们两个不是，他上过春晚，是我们两个呢。但是他不好笑，阎鹤祥啊。对。下一题好，这个实力派演员，演过端木磊，这长头发的男的，情绪很多那种伤感，钢琴王子可以不要在这里听 MP3 吗？吵到我。俞灏明。对，这个知道。你要光认梗不认人的，你对，他那个梗好。好，下一个。好。这个简单我俩太不公平。他什么狗？你个鬼！no，不是那个，晓得吧，大哥不是，我们两个是什么嘛？人。精确一点，湖南人。不要这么精确啊！阎鹤祥没有的搭档。对，错不了。这个好海天金标蚝油，鲜浓入味，肉类烹调。好搭档。对。海天金标蚝油，我们都喜欢。全对可以加点数。我来装他了好，来。苏醒没有的。代表作。对。小齐。苏人。对了。高寒。路人。对了。还是高寒。觉得自己很幽默很有文化，其实只会发牢骚的脱口秀演员。对了。我觉得用低于5.1杜比声道的音响听音乐，都是在往耳朵里面倒垃圾。对了。俞灏明看过2次的。流星雨。对了。何洁经历过2次。婚姻。对了。我们上过2次的。春晚。对了。好，最后一题了注意这个名字听起来很霸气，但是里面其实完全没有这种东西的。主咖。不要乱说了，大哥呀！给大家。让我们有请
端木磊扮演的俞灏明。明哥，明哥，时隔多年又回到了这个舞台上啊！大家好，我是俞灏明。今天呢，我看到苏醒，其实特别高兴。其实我也是0713的一员啊，对吧？最早的时候，哥几个也都来找过我，说：“哎，灏明啊，咱们一起做个节目呗，咱们哥几个一起再就业吧。”我心里面就想啊，我正在就业呢。我那一刻我心情很复杂，一方面呢，这是非常的欣慰，兄弟们第一时间想到了我，但同时我也意识到了，我可能是不火了，不然他们怎么不去问问张杰呢？对吧？24、25年，苏醒他们连续2年登上了春晚的舞台，但没有想到啊，当初我对他们的爱搭不理，现在我高攀不起。装演，一首像你这样的朋友火遍全国，但是这首歌的歌词、作曲、原唱都是路虎啊。苏醒，你干了什么呢？提供灵感吗？路虎一看到你，我怎么会有像你这样的朋友？而且很多人问我，看到苏醒上春晚是什么样的感受？我心情当然很复杂了，就是既怕苏醒苦，又怕苏醒开猛虎，尤其怕苏醒靠路虎开上了猛虎啊！我认识苏醒这么多年啊，我其实挺了解他的。苏醒好胜心很强，其实内心当中特别想火。记得07年那会儿，他没有夺冠，心里面就非常不平衡，觉得自己错过了爆火的机会。还好，陈楚生站出来了，告诉他，冠军也不一定会火了。你看人家张杰，想要火还是得拿第4名，但是这个时候，何洁又站了出来，第4也不一定会火。但是快男之后呢，我确实火过了一阵儿，哇，那真是大火呀！光消防车就来了好几辆。当时我一直在热搜上，所以我现在不是不火了，我是不敢火。但是呢，这个苏醒啊，上热搜从来都不伤害自己的，只折磨别人。当年转发王艺兴的八卦，秒删上了热搜，紧接着道歉说自己手滑，哎，又上了一次热搜。你这手滑吗？我看你这脚滑了。但说到脚滑，何洁之前有1年之内走红地毯滑倒了2次，机场晕倒了1次，演唱会滑倒了1次，你看这脚多滑呀！我和何洁呢，其实并没有特别熟，像她3胎的消息，我都是在微博上刷到的。但是苏醒他们俩的关系很好，何洁3胎的消息呢，就是苏醒在微博上给曝光的。我其实挺羡慕他们俩这种关系的，2个人性格都大大咧咧的，很多网友说他们这叫活人感。活人感这个词啊，只有医生对我说过，哎，俞灏明还有救，他还有点活人感。再说到另外一个人，阎鹤祥，一个喜欢骑摩托车的相声演员，天天讲摩旅，我以为他骑了一辈子了，结果加起来一共也就几个月。那真是1年摩旅行，一生摩旅情啊，没完没了了。那几个月摩托车就是他最好的搭档了。结果呢，回国就把车给卖了。搭档啊，说扔就扔。不，你以为你是郭麒麟吗？还没完呢，其实你是摩托车。
阎鹤祥其实内心非常强大的，去参加脱口秀比赛，搭档郭麒麟竟然是评委，他能够甘心当选手的。换我的话，我肯定做不到的。我想象了一下，如果之前因为养伤休整了2年，复出了之后，我再重新回到过去的这个选秀舞台上，结果发现评委是苏醒，那我宁愿一直昏迷，不要苏醒。不至于，不至于。所以今天的主题叫“谢谢你想到我”。前些年大家一想到我呢，就是段木磊，对吧？一开始我特别想摆脱这样的一个标签，后来我才意识到，很多观众是因为这样的一个标签认识我的，很多机会也因为这样的一个标签所带来的。于是我不再被标签束缚。有时候在剧组聊天说，哎，他是北影的，哎，他是上戏的，然后大家问我，浩明，你是哪个学院的？我说，我是爱丽斯顿商学院的。哎，这位朋友，你很拽啊。所以后来我才明白，坦然接受过去才是真正的放下过去。如今我也有了更多的作品，对吧？像之前的《那年花开月正圆》，《大明风华》，之前热播的《太平年》大家在想到我的时候，不仅仅就是段木磊了。我今天终于可以说，我不是段木磊，我是爱丽斯顿优秀毕业生俞灏明。谢谢大家，我是演员俞灏明。掌声欢迎小胡卡高寒。朋友们晚上好，我叫高寒啊，然后第一次来真挺紧张的。导演组跟我说这个是一场幽默饕餮盛宴，我推了很多演出，结果到这一看，饕餮盛宴吃的是蛋炒饭。咱们先说我这个同行阎鹤祥。鹤祥哥相声说的确实特别好，我是相声迷啊，我听了很特别好，特别厉害。但我不理解，就是进攻型捧哏是一个什么称号啊？那苏醒还是进攻型歌手呢？据我所知啊，这个鹤祥哥录另一个综艺前说过，说不喜欢这个节目组总提他的搭档，所以鹤祥哥，今天我保证不提那个人的名字。但不提那个人，阎鹤祥的人生实在是乏善可陈，所以咱们给他跳过直接说这个苏醒。太损了。但苏醒我也不敢吐槽啊，那多吓人！就是我跟导演组申请了，我说我吐槽的时候能不能把苏醒绑在凳子上，没批准。所以醒哥，我给你带了个暖手宝，等会儿给你啊，我怕你动手。啥话？这个梗有够好啊！这个梗真的是。苏醒在这个演唱会上说，只有西安胡辣汤才是真正的胡辣汤，引起轩然大波。哎，苏醒，你凭啥代表西安呢？你是兵马俑啊？就西安胡辣汤、河南胡辣汤2种胡辣汤都好喝，非要踩一捧一，这不没事找事儿吗？那就像我能说只有张杰才是真正的快乐男生吗？能？很难反驳，很有道理。我声音大是因为行得正。哎，这个歌你们听过吗？是早安的麒麟。哎，不好意思啊，鹤翔老师，我口误了，不讲，小嘴巴闭起来。咱们还是说这个，说何洁啊，说何洁真的，我觉得何洁真的非常非常厉害。我觉得她现在完全摆脱了超级女生这个标签，因为超级的意思就是夯爆了，但现在何洁拉完了。然后浩明哥，我非常非常喜欢浩明哥，演技非常好。
就浩明哥最擅长演那种就是歇斯底里、极端暴力的角色。就这么说吧，于浩明现在的演技可以直接扮演苏醒。直接鼓掌。啊，非常佩服浩明哥啊，因为他真的做到了浴火重生，像凤凰一样。凤凰是我们这个4大瑞兽之一，4大瑞兽知道吗？龙、凤、乌龟、麒麟。哎，我不是故意的，不提，我这个我说我自己啊，我说我自己，我最爱吃的东西是冰淇淋。哎，我最爱的餐厅是米其林。哎，也不对。啥呀？没办法，真没办法，因为麒麟呢不是我的段子，是我的处境。其实大家也能看出来，我嘴上说不提郭麒麟，但行动上疯狂蹭郭麒麟的热度。这个技巧我也是跟别人学的啊。等会儿我下台就把网名改成高寒（括号恩师阎鹤祥）。我能理解鹤翔哥，因为没搭档真的特别不容易。我们也都知道，德云社非常喜欢给人栽事儿。由于鹤翔哥失去了另一半，所以我决定以后称阎鹤祥为门鸟羊。去年呢，咱们那个门鸟羊先生的人生进入了新阶段，当爸爸了，成熟了。把摩托车都卖了，胖子回头金不换。他那个车卖给了张新潮。但其实郭麒麟也会骑摩托，怎么不卖给郭麒麟呢？不会是因为现在张新潮火吧？啊，谁火跟谁卖。对不起，鹤翔哥，我心脏啊。哎。但我心脏这3个字也不是我的原创，这3个字是郭麒麟在《向往的生活》第4季第1期里说的。没错，郭麒麟离开阎鹤祥就过上了向往的生活啊！真的，今天能来，真的感谢主咖给了我一个被想到的机会，就算挨吐都会非常感激，因为《寻梦环游记》里说了，真正的死亡是不被任何人记的。挨吐起码说明被想到了，所以遗臭万年何尝不是一种长生不老呢？你说对吧，邵刚老师？当然不对，不可取。现在我真的很恍惚啊！看到这么多明星，我觉得娱乐圈对我来说就像一个迪士尼乐园，就是我从来没进去过。但今天来这个节目，就感觉自己短暂地进了一下娱乐圈。现在我要离开娱乐圈了，拜拜各位，我出圈了。讲到这儿，谢谢你们。有请不挣我们份子钱的何洁。加油！大家好，我是何洁。啊，距离上一次说脱口秀还是10年前。我说10年了，这次我要王者归来。节目组说来者何人？我说来者何洁。封的可以啊。蛮捧场啊。新的喜剧技巧啊！最近几年呢，其实我的生活非常简单，我没有新的恋情，也没有新的孩子，但是我有新的作品。但是呢，因为没有新的恋情以及新的孩子，所以我的新作品呢，也没人看。唉，那总有小齐这样的网友跟我留言，就问我说：“你还在娱乐圈吗？”实不相瞒，我也经常问我经纪人：“
我还在娱乐圈吗？于是我经纪人立马给我接了这个节目，看了一下今天的阵容，应该是不在了。好吧，在这里呢，肯定要说我的好朋友了，苏醒。我们经常呢一起约局，那么苏醒呢，每次他都是要等所有的人到了之后呢，再闪亮登场。具体他是怎么登场的，我给大家表演一下。好浮夸。这不是真的，像吗？完全不像。怎么说呢？我们有的人是裸妆，有的人是全妆，苏醒，纯妆。苏醒开酒吧，我也老去喝酒。我们一帮朋友都经常喝的那种晕晕乎乎的，唯独只有苏醒，跟个花蝴蝶一样，挨桌乱窜。但是这个时候，只要有人在那说“苏总好帅”，然后他肯定会说 “bro， 这桌我包了”。好上道啊！哎，那个场面真的就是说众人皆醉，他苏醒。所以说酒馆的这个生意呢是越来越好，他也越来越帅。没过多久，酒馆就被他帅死了。哎呀，我们都很难过呀，就开始劝他说：“要不你再开个饭馆？”帅哥，可以可以。那么当年呢，苏醒曝光我生3胎哈，我就在想，苏醒这个人呢，到底是蠢还是坏？后来呢，我又想起了一件事儿，有一年我的演唱会出了一点问题，急需一大笔钱，他连问都没问，直接就给我把钱打了过来，确定了，他就是蠢。哎，不是。众所周知啊，那个苏醒这个人呢，特别的讲义气，很容易往外借钱，比如说王栎鑫啊、魏晨啊，尤其是那种上综艺经常会找人有借钱的那种环节，你们都知道吧？哎，都很喜欢给苏醒打电话。那么那次呢，他接了我之后，他也给我来了一个电话，问说：“节目什么时候播呀？”苏醒这又是请客喝酒，又是往外借钱的，我感觉苏醒他沉浸在自己的一个霸总的梦里边。不过这也不能怪他哈，你们想想啊，他的朋友是俞灏明、魏晨，一个端木磊，一个叶烁，他肯定把自己当成了慕容。那说到端木磊呢，不得不说一下我们的俞灏明了哈。俞灏明啊，在我心里面就是个小白兔，特别的温柔，又那么的可爱，又不砸电视，又不爱喝胡辣汤，怎么舍得说他呢？怎么可以伤害兔兔呢？我们还是说一下苏醒吧。不是已经过去了吗？大家都在吐槽苏醒唱的那个《夜空中最亮的星》，作为他的好朋友啊，我必须要帮苏醒说说话，这就是苏醒的风格呀。你们知道唱成这样有多难吗？我祈祷拥有一颗透明的心灵。还得是你啊！一不小心就唱好听了，太好听了。
苏醒这么多年一直坚持自己的风格，真的很不容易，既不赚钱，也没人听，也不知道他图啥，纯帅呀。不过老苏，你知道怎么才能更帅吗？你说，演唱会以后别唱歌了，直接给观众打钱。大家说苏醒帅不帅？帅！苏总打钱吧，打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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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我们忘了还有屏幕前的观众朋友哈。你们也可以把苏醒好帅打在公屏上，我们将随机抽取一位幸运观众，送给他一份大礼，那就是苏醒的脸部特写。接下来我们说一下阎鹤祥，他总说当年郭德纲老师指定他和郭麒麟搭档，结果现在郭麒麟转行去演戏了，没想到吧？包办婚姻败给了自由恋爱。阎鹤祥啊，作为一位已婚女性，我有一句话与你共勉：在成为郭麒麟的搭档之前，你首先是你自己。他现在啊转行说脱口秀，那么我觉得郭麒麟呢应该也挺高兴的啊。你拿郭麒麟抖包袱，郭麒麟正好也甩掉了你这个包袱。某一些方面呢，其实我挺理解阎鹤祥的，因为有了孩子之后呢，人多多少少都会有些变化。你们看，刚刚阎鹤祥又唱歌，又跳舞，他现在为了宝宝啊，技能啊，确实是越来越全面了。不过呢，要说到全面，我们还是要说一下咱们销冠新一代飞鹤卓瑞奶粉升级 HMO 组合专利，9维营养全覆盖。宝宝第一口奶粉就得要这样全面的营养守护，哪怕跌跌是撞撞，也能走得稳稳当当。最后我再说一下场上唯一的搭档啊，以前叫漫才兄弟，现在叫徐浩伦和谭湘文，能看得出来啊，他们俩已经不是兄弟了。要都这么起名字的话，0713估计废了，那得叫苏醒和陈楚生和陆虎和王栎鑫和王铮亮和张远。阎鹤祥贯口有多难？老难了。他们最近呢也发了一些新歌，来之前呢我也专门的听了一下啊，就是说从专业的角度上面来讲，我觉得他们俩唱的呀，远没有苏醒好笑。最后我想说说我自己，我这个人啊记性特别的差，因为这个毛病呢我也没少挨骂，不过没所谓，因为骂我的话我都没记住。也有人呢说我那个说话不过脑子，其实那些话都是我深思熟虑之后才说的呀。还有人说啊我一手好牌打得稀烂，但是我就想先出4个2啊。还有人说了啊，哎，何洁你这人疯疯癫癫的，你应该学学怎么去做一个女艺人。我学了呀，你们没见过差生吗？你们可能想问了，何洁怎么那么理直气壮的做不好？其实我是在理直气壮的做自己，不管大家觉得好不好，我都接受。这就是我，谢谢大家，我是和自己和解了的何洁，谢谢。让我们有请3天速成的主持人苏醒。好帅，打钱，可以，打钱，都打钱。大家好，我是艾伦苏醒。刚才上来这几步啊，不是等的久，是伤的深啊。我下次提议啊，如果还有机会来到贵节目，能不能安排我先上？
这坐那边真的心理的情绪的打击太大了。另外呢，这个两位弟弟，很替他们开心，非常好，也看得出来哈，毕竟这个第2次上春晚嘛，还是很兴奋的，也比较嘚瑟啊，不停的 Q 到自己上春晚，是吧？替你们开心啊！据我个人的经验，第2次上完之后呢，第3次就比较困难了。希望你们今年越来越好吧，反正啊。另外刚刚那个贺翔老师这段我很感动，初为人父啊，对他的女儿说一段话，在这个节目当中，我觉得特别好，所以我临时起意，也对我的儿子在节目里说一段话。臭小子们，长大之后，你们会看很多的综艺节目，千万别看这个。节目组说了啊，这一期节目你一定要来，因为这期你是顶流。我以为是客气啊，来了一看，那我就不客气了啊。别说你们请不来顶流啊，顶流来了也不敢说话，不敢乱讲话，对吧？我就不一样了，我不止自己乱讲话，还把别人乱讲的话截图发出来。所以各位今天呢，可以上节目，有什么不想说、不方便说的内容，私下跟我聊，我会以聊天记录的形式进行展示。都吐槽我爱发聊天记录，其实我就是单纯的觉得这些内容很好笑，我就从来没有发过跟俞灏明的聊天记录啊。我马上发你。因为浩明他不好笑，他就是纯帅。浩明打钱。确实帅啊。说到这个好笑啊，阎鹤祥老师最近出了一本书，叫做《摩托一扔跳进那绿海》，封面写了一堆的 title， 相声演员、地理爱好者、当代马可波罗、地狱骑士、脱口秀演员，就这些 title 啊，别的不说，脱口秀演员跟地狱骑士就不能放在一起。脱口秀演员他不能有地域歧视啊。当然了，歌手也不能有。我拉汤，对不起。刚才那个道歉是真心的啊。我个人是很佩服阎鹤祥老师的啊，他参加脱口秀节目，郭麒麟是评委，两个人互动非常的自然，完全不尴尬。我觉得这就是成年人的体面。每个人发展不同很正常。哪天在舞台上我是选手，其他兄弟们坐在评委席点评我，那我也会体面的回家砸个电视。当然了，每个人面对这种情况的反应不一样，表达生气的方式也不一样。有人砸了电视，有人骑着摩托就跑了，一边骑一边生气，摩托车都不用油，用天然气，一下子骑到非洲，无能狂骑。其实阎鹤祥老师呢跟郭麒麟走散这种事情，在我们这个行业里是非常非常平常的。我们0713几个老伙计到现在还能凑在一起，就是因为大家的步调比较一致。搭档嘛，快容易走散，慢才兄弟。哎呀，这梗说出来都不容易啊哈。我们浩明啊，就是走得太快，才没赶上073的翻红。你也不用一直很红啊。不过真的特别替浩明高兴啊！从国民弟弟到演技派，从偶像剧到正剧，可以说他没跟我们一起玩的原因，正剧确凿。这写的真的行吗，编剧老师啊？好，谢谢。把这段掌声用在刚刚那个正剧确凿之后就成立了啊。从偶像剧到正剧，可以说他没跟我们一起玩的原因，正剧确凿。
浩明是一个非常简单纯粹的人，所以每次看他的电视剧啊，那个沉稳的眼神、运筹帷幄的表情，好陌生，好震撼啊！但是他一开口，那个广东普通话，我就知道啊，他还是当年的那个快乐男生。在0713里啊，俞灏明跟王栎鑫有个 CP， 但我觉得浩明真正的 CP 是朱亚文。从大明风华到太平年，浩明都演皇帝，朱亚文都要夺位。朱亚文老师真的太过分了，你以为我们浩明背后没人吗？浩明继续演，继续跟朱亚文争夺皇位，千万别回0713啊，我们那儿没有皇位。网上竟然有人炒我跟何洁的 CP， 都疯了吗？大家觉得啊，就是现在这个网络环境啊，我觉得大家爱磕 CP， 可能就是因为现实关系太脆弱，友情会散，亲情会闹，爱情会崩，所以你们磕的不是我们，而是对理想关系的投射，对稳定关系的向往，对情感缺口的补偿。说了这么多，总结一句话，我十分不想跟何洁组 CP。大家开心就好啊！只不过现在呢，有很多的 CP 乱象啊，什么唯粉、毒粉，各种粉啊，各种吵架，我觉得这样就不太健康了啊！你可以只喜欢一个人，但不要拉踩其他人，可为，但别独啊！真的，独乐乐不如众乐乐。我们0713就比较和谐啊，大多是团粉啊。不过现在上节目，也有人担心我们镜头没有配屏。其实我真的无所谓，出道10几年了啊，还能一起开演唱会，圆大家一个共同站在舞台上的梦想。哥几个在台上只有一个想法，这场能分多少啊？有没有比开歌唱赚得多啊？啊，有的话，0713 forever。镜头有没有配屏不重要啊，给到位了，没有镜头都行啊，我不到场都行。你们说什么都伤不到我啊，已经这个德行了。但有一句话我真挺难受的，就是说这个0713呢，只有苏醒没有代表作。就对于这种话，我真的只能说，是的，帮帮我。谢谢各位今天想到我啊，希望除了聊天记录啊、砸电视啊、胡辣汤啊，也能想象我的歌。没错，摊牌了，其实我今天就是来打歌的。打一首2017年啊9年前的新歌。这首歌叫做《破译》啊，其中呢一些歌词是讽刺娱乐圈数据至上的现象。这首歌一经发布，一点数据都没有，它不止没破亿，甚至都没破万。哎，本来想讽刺娱乐圈，结果被娱乐圈狠狠地讽刺了。我那几个哥们儿啊，都劝我别破亿了，干脆把歌名改成你比较擅长的。破防。其实我也听过啊，一些网络神曲的公式，不就是旋律简单，情绪直接，歌词重复啊？这有什么难的？这有什么难的？这有什么难的 ？Music， 来一首全新的《破译》送给大家。这个话筒影响我的气场，下去。破译，我想要破译，我只要数据，哪怕是作弊。破译，我想要破译，为了破译，我可以跟何洁组 CP。破译，我想要破译，只要能破译，浩明就是我好兄弟。破译，我想要破译，我祈祷拥有一首破译的歌曲。我坚持自己作词作曲啊，就是不想这样公式化。哎，更主要的是，我怕我公式化也不行啊。所以这就是一个小小的行为艺术啊，我还是会坚持创作。别人用一首歌养老，我可以用综艺养100多首歌。感觉有点辛苦啊，那还是破译吧。破译，我想要破译，但不要拿人品和良心来献祭，用算法获利。太操之过急，吃相太难看，最终会被自己唾弃。
破译，我想要破译，娱乐圈的存活率才是恶作剧。你高高在上，我偏要落地，人都没点脾气，还怕什么过气？不好意思膨胀了，谢谢大家，我是 Allen， 哈哈哈，谢谢。